老太婆，你晓得今天是啥子日子吗？世界蜜蜂日啊！你看我那里头有几个猪尾巴嘛？ 5个，有几个骨头啊？ 2个，有几个猪脑壳啊？哪里有猪脑壳嘛？你都是个猪脑壳。我给你买了那么多肉，还是猪脑壳的。你买2根骨头，你咋不晓得买2根猪脚脚啦？你晓得猪脚好贵吧？也好贵。你看你买这么1根，有哪个吃完？够你吃2顿嘛，就得行了嘛。该节了嘛，再节约点嘛。那你一天还闹到要吃卤肉？我想吃嘛，我那个牙齿又不得，还是你吃了。张老太，可以把老卤水去给我端的来。第二个宝贝藏到哪个地方的嘛？在碗柜走的。我找洋葱、料酒，焯个水。今天这个肉有点多，我多倒点料酒。桂皮、8个香叶、小茴香、丁香、草果、香果、香砂、红栀子、山赖、陈皮、花椒、干海椒，倒点白酒。把那个宝贝从哪个地方找都找不着。我跟你说了，在碗柜里头嘛。这样你快去把肉捞起来，我们都好卤了。哦。快捞嘛，我把水挤哈，这样我都来剁了，我们都用砂锅里放。你个猪尾巴好疼哦！来，猪尾巴拿去剁。猪尾巴拿去剁。哎呀，这个猪尾巴硬是还好烫。嘿，齐老太爷，这个尾巴硬是还烫的呢。刀砍上这木来头，我把手砍了啊！你咋去把砂锅？你咋去把砂锅拿得来？你莫在那儿闹啊闹了，我老公手要砍到。来，你把这个卤水要给我端过去，我们把这个卤水给我打了嘛，你今天都要吃卤肉了。我在这儿来装。把那个老卤水是这个。倒点冰糖、糖色。那这个老卤水有啥子用呢？老卤水我把糖色炒出来才用。完了，老卤水，老卤水是越卤越香。老太婆是越吃越胖。你把好架起的味道哟，你莫在这里吃越胖。我架起的。五料包放进去，大葱、姜片、盐巴、鸡精。好香哦！我要转。我来转，你转不起。那你转了吧？好点哦。好点，我转得起哦。哎，这个卤好了不？你都在这弄啊？这个都怕流了，我都吃了好几坨了。你都吃了几坨了？这个3分卤7分泡。来，你吃这个猪叉叉。管他30、20亿，一年四季，春夏秋冬，我只想与你同舟。你这样不是喊我减肥啦？点上的都过了，老太婆请你们吃卤肉哦。肉要吃，贵要钱。这个好吃吧？好吃，不就是个牙齿咬不动，味道还是那个味道。我见卤这个好吃的很嘛。好吃，多吃点，吃饱了好减肥。